极寒末世降临，老公的白月光闯进我的房间，将屋子里最后的取暖炉子抢走。我恨得咬牙切齿，冲上前想将东西抢回来，却被老公打断了双腿。之后我和女儿被扫地出门，在冰天雪地的极寒末世里活活冻死。再次睁眼，就听到了老公熟悉的声音：老婆，小芳她刚离婚，还带着一个孩子，孤儿寡母又人生地不熟的来投奔我，我总不能对他们不管不顾吧。我捏着手里的钥匙，愣愣地看着他，见我没有反应，他再也忍不住怒火，猛踹了一脚沙发。你能不能别整天疑神疑鬼的？我和他从小一起长大，我只把他当妹妹，难道你要眼睁睁看着他露宿街头吗？这件事没得商量，我已经答应把房子租给他了，快把钥匙给我！听着熟悉的怒吼，我猛地抬起头，死死盯着他，彻骨的寒意侵袭我的全身，前世死前深入骨髓的冷再次出现。爸爸妈妈，你们别吵架！女儿西西皱着鼻子狂奔过来，抱着我的腿，怯怯的眼神看得我一阵心疼。她扭头去牵老公的手，却被嫌弃的推开，眼泪瞬间涌了出来。看着男人眼里藏不住的厌恶，我背后出了一层冷汗。原来这个世界上真的有不爱亲生孩子的父亲。上辈子老公为了讨好白月光陈小芳，迫不及待的就将家里仅剩的食物给了她，任由我和女儿饿得抓心挠肝，却置之不理。白月光的儿子将口水吐在女儿脸上，得意洋洋的炫耀李叔叔说了：你就是个赔钱货，生下来就应该塞进马桶里溺死。大口大口的吃着原属于我们的食物，将我们当作笑话看。陈小芳摸着儿子的头夸他骂得好，扭头就将我屋子里最后的取暖炉子抢走。我和李哥30多年的感情，哪是你一个外人能比得上的？天真！我恨得咬牙切齿，冲上前想将东西抢回来，却被老公打断了双腿。我和女儿被扫地出门，在冰天雪地的极寒末世里活活冻死。幸好也许是老天爷看不下去了，给了我一次重生的机会。距离极寒末世降临还有将近半个多月的时间，我还有充足的时间应对。这一次一定要让他们血债血偿，生不如死。果断将钥匙塞进了老公手里，打断了他歇斯底里的怒吼声，笑眯眯的说道：这有什么不行的？我一开始是想着2楼这么久没人住，都是灰尘，我先打扫几天再给小芳妹子住。听我这么说，老公顿时哑了火，惊疑不定的看着我。他冷哼一声，脸色阴转晴：你这么想就对了，咱们家没儿子给老李家传宗接代，我早就把陈小芳的儿子耀祖当成自己的孩子了，以后你可得对他们娘俩好一点。他趾高气扬的说教着，嘴里的荒唐话令我心底冷笑不止。李富贵是农村出来的，重男轻女思想本就根深蒂固，对于我只生了个丫头片子这件事一直耿耿于怀。原来这么早他就已经将白月光的孩子当做自己的亲生儿子，也难怪前世会上赶着讨好他们，合着是为了自己的皇位继承人。我皮笑肉不笑的敷衍着老公，借口买菜就带着女儿出门了。一出门才发现女儿的眼眶红红的，将头埋在我的胸口，声音闷闷：妈妈爸爸是不是不喜欢西西？西西是坏小孩吗？我心间微痛，看着小棉袄小心翼翼的表情，恨不得把李富贵这个王八蛋千刀万剐。西西怎么会是坏小孩呢？你可是妈妈的心肝宝贝，爸爸坏我们不和他玩好不好？我安抚着女儿的情绪，带着她去游乐场疯玩了一整天，直到我们俩都吃饱喝足，才去菜市场捡了几片烂菜叶子回家。上辈子我有囤货的习惯，上下2层的冰箱里都塞得满满当当，最喜欢的事情就是蹲在家里备菜。上辈子家里的存货几乎能供一家3口吃整整3个月，可惜